这一期分享一款可爱的小挎包，斜纹花样结实耐用，可以装下6.9英寸以内的手机。视频演示用到了无骨牛奶棉以及3.5毫米的钩针。首先锁边起针，起针完成后编织24个锁针，锁针数是4的倍数，需要增加尺寸可以钩织28个锁针。锁链完成后，返回倒数第3针，钩针绕线，在锁针上挑外侧的一根线，在这里钩织2个长针。在接下来的每一个锁针上，各编织1个长针，一共钩织20个长针。第20针结束，在第1个锁针上增加3针，钩织4个长针。4针结束，转到另外一侧，对应前面的针数，同样钩织20个长针。第20针结束，在最后一针上编织2个长针，然后在第1个长针上编织1个引拔针。第2圈首先编织3个锁针，跳过第1针和第2针，第3针编织1个外钩长针，钩针绕2次线，由长针立住的下方穿过，将线带出，然后2根线并1针循环3次。在第4个长针上再编织1个外钩长针，接着返回前面空出的第1针，同样编织1个外钩长针。在空出的第2个长针上继续编织1个外钩长针，这样完成第1组花样。然后空出2个针目，在后面的2个长针上各编织1个外钩长针。第2针结束，返回空出的2个针目，再编织2个外钩长针。这样完成第2组花样，后面重复操作，一共循环12次。第2圈结束，在开始的起立针上引拔连接。第3圈首先编织3个锁针，跳过前面的4个针目，在后面的2个长针上各编织1个外钩长针。第2针结束，返回前面空出的2个针目，再编织2个外钩长针，由第1针和第2针的下方穿过，将线钩出，完成1个长针。第1组完成后，继续空出2个针目，然后编织2个外钩长针。接着返回前面空出的2个针目，在织物的内侧入针，再编织2个外钩长针。第2组完成后，继续重复操作，同样循环12组花样。第3圈结束，在开始的起立针上引拔连接。第4圈同样编织3个锁针，前面空出4个针目，在后面的2个长针上各编织1个外钩长针。然后返回前面空出的2个针目，在织物的外侧编织2个外钩长针。这一圈与第2圈的钩法相同，
后面第4圈和第3圈的钩法相同，按照前面的钩织顺序，将包身钩到需要的高度即可，颜色可自行搭配。包身钩到需要的高度，最后在顶部钩织1圈逆短针。首先编织1个锁针，将钩针穿过最后1个针目，将线勾出。钩针再次绕线，穿过2个线圈，完成1个逆短针。后面重复操作，在每一个针目上各编织1个逆短针。包身的部分完成后，在顶部钩织1段锁链作为扣眼，在正面安装1颗纽扣。接下来我们钩织花朵的部分。线材选用4股牛奶棉以及 2.0 毫米的钩针。首先环形起针，起针完成后，绕线圈编织6个短针。6针结束，收紧线圈，将线一次性拉出。最后在第1个短针上编织1个引拔针。第2圈首先编织7个锁针，在第2个针目上编织1个引拔针，然后编织7个锁针。在下一个针目上同样钩织1个引拔针。我们按照7个锁针1个引拔针的顺序，一共循环6次。第2圈结束，在锁针的空隙处编织第3圈，首先编织1个短针，然后编织10个长针。10针结束，再编织1个短针，在引拔针的针脚处编织1个引拔针。这样完成第1组花瓣，后面重复操作，一共循环6次。第3圈结束，接下来我们利用结力绣，在第1圈缝制出花心的部分。花朵完成后，利用热熔胶固定到主体上。接下来我们制作包带的部分，首先利用虾辫钩织1条绳子作为包带，颜色按照喜好自行调整，然后将绳子穿到包身侧面的空隙处，并打结固定。虾辫的钩法可以到我的主页搜索标准虾辫。现在我们这款斜纹小挎包就完成了。本期的内容就到这里，下期再见。